张毅，别害怕，别害怕，这不是枪，这是棍子。棍子。哎呀，不错不错，挺直啊。哎，刚才这个啦，如果哭个的就给我哭关口了。嗯。哎呀，我说老齐啊，送给我的。啊，对呀。啊。送给你的。嗯。不过咁样，你有时间呢，陪我打翻两关先得不？这样吧，今天中午我老娘请你吃饭。行，哎，那个郑姨啊，哎，一会儿把我这些东西拿到屋里去啊。晓得。咱们啊，那老婆，食饭咧就冇乜所谓啦。啊，但系咧，我个外甥揾工作嗰件事，你帮我睇紧啲先得个。你放心吧，你的外甥就是我的外甥，包我老牛身上了啊。走走走走走。哎，我说郑姨啊，哎，出门的时候别忘把门锁上啊。晓得晓得。哎，好好。这是送我的吗？送你的，送你的。哎呀，哎呦，还是真牛皮哦！真牛皮来的，你看，哎呀，哎，全新的，我都没穿过。你看，还有标签呢，198。我们唐小姐啊，一向都是慈悲为怀的。哎呦，买大咗唔啱着，做下实在人情咯，细节嘅咋？哎呦，我啊要做牛做马来报答你咯。哎呀。即如果你係過意唔去咧，我屋企仲爭個鐘點工啊！冇玩啦，留我入邊。做嘢啦，做嘢。不錯，畫得挺像我，不愧是美術學院的呀，業務水平不錯嘛啊！這都是基本功，必須的。我們這兒啊，就需要你這樣的基本功。你不知道啊，每次我們公司啊有這個圖像設計的活啊，都得花錢在外邊請人，這回你來的正好。年轻人啊，我决定录你了。真的录取我了？今天你就上班啊。真的。哎呀，不过你这份打扮啊，不过也行。人家不是说嘛，远看像捡破烂的，近看是美术学院的。来来来，我给你介绍介绍啊。好，来来来。哎，诸位。我给大家介绍一下啊，这位呢叫丁子，丁仔啊，对，丁仔啊，这个丁仔呢是美术学院的高材，以后呢大家就是同事了，他有什么困难呢，有什么不明白的，大家多帮着啊。哎呀，件衫我当稳着，个裤头去到个膝头，咁似乜？他就不怕迈不开腿摔一跤。哎，我说话你们听见没有？哎，听到听到听到。呢场你放心，牛哥，我哋最中意同啲新人打交道嘅。系，那好，这个我跟你讲，丁子，丁仔啊，这个这些个都是老前辈，什么市场啊、策划呀、营销啊，个个都是高手，以后要跟他们多学点啊。有困难找我。好，我现在还有点事儿，我先走了啊。好，牛总慢走。大家忙着吧。拜拜，牛哥，拜拜。嘿嘿，各位前辈，你们好，我叫丁仔，你们呢？你都系叫翻我哋前辈得噶啦，吓？嗱，佢就前辈一，就简称前一；我前二，佢系前三，那个就前四，吓？哇，酷，像《士兵突击》里面的，那我就叫前辈五。对不起，我前五有人。那我前辈六。六号啊，是清洁工阿姨的。那七号，七号没人了吧？咁啊，真系前七，废柴嚟嘅喎。啊，丁子，嗱，虽然我哋呢度系影视公司吓，冇咩正规嘅着装要求吓，但系都唔可以学似你咁着法嘅。话晒我哋呢度写字楼嚟嘅吓，唔系咩梦工场啊 ，understand？ 那我明天一定。哎，我谂你咧，都系而家即刻翻屋企换啦吓。嗱，而家就三点，我谂你五点半之前应该赶得翻嚟噶啦，系嘛？唐姐，唔该加个小字，小唐姐呀、啊，唐小姐啊，你知道吗？这是刘总的外甥。咩？他是习总的外甥，刘总说就是他的外甥。喂，咁你点知啊？哎呀，昨天呢，习总呢送了那个球杆给那个刘总，那就是那款呢。叫他安排工作，丁子就是他的外甥。怪唔知得啦，佢着成咁样，牛总都收。我平时着花少少啊，都睇我唔顺眼。唔止咁啊吓，
呢條友仔係直種人啊嘛，直種係我哋最大客户嚟嘅，得罪咗直種，咪得罪咗我哋自己嘅飯碗。哎呀，你們擺靶子有什麼用呢？還不快追！哎，我叫佢翻屋企換衫㗎喂。哎呀，好嘢好嘢好嘢！喂，你以前係咪搞田徑體校嘅啫？你不是咁快嘅？你不是我5:30回來嘛？同你開下玩笑嘅啫。其實咧，我哋想測試下你嘅體能咁嘅啫嘛。啊，體能？係啊。公司还要考体能的，有，我哋周不时都搞呢啲军事化嘅训练嘅吓。对啊，不过话时话呢条衫真系几型，怪唔之得啊唐小姐妒忌嘅啫。喂，咁嗱，以后我哋一于就叫佢做一号啦，好嘛？好，一号啱啊，即系我哋啲新人嚟到都系一号吓，咁啊二三四五六七咧就我哋分到佢系啦吓。我系二号，一号。好彩尋日我哋臨危臨晚冇犯錯啊！如果唔係換衫褲嗰個就我哋啦，啊！岂止換衣服那麼簡單啊？估計要我們捲包袱走人啊！喂，你話咁嘅太子爺，我哋使唔使特殊照顧啦？梗係要啦，他是個重要擺設，雖然他不是花瓶。嗯，牛哥請佢翻嚟，擺到明就係養佢啦。我哋仲要唔可以表現到冇原則咁喎？Everybody， 早上好。早晨。開工啦！那今天我做点什么？好啦，来，我呢度咧就有份手稿，你同我打出嚟。OK。啊，咪住，仲有呢度有个剧本，我正想话打入电脑度储存嘅。嗯哼。今天搞定。啊，来，坐呢边打啊。好。有佢做咯，我忙啊嘛。哇，这么厚一沓，我不累死他。斗咁大只字都唔超过3000啊。哇，3000个字打一日啊！果然打得好快。哎，小意思。我从12岁打到现在，这些东西难不到我。哎，对，唐姐。哎，加个小姐。唐小姐。我想下去交个话费，没问题。你今日个表现咁好吓，谢谢。那我走了，唐姐。哦，唐小姐。快呀！喂，几叻仔，一个钟3000字，有啲料到喎。啊？唔错，哇，这个剧本有点意思吗？咩意思？讲青楼妓女的啊？唔系呀，哎呀，你们看嘛，那。请保姆，那这保姆不就是劳保的意思吗？这个作者胆子也太大了吧！喂，最近身体基督唔舒服，业主想请保姆，基督都会身体唔舒服嘅咩？你话基督同龟婆有咩关系呢？吓，今天降水星，电话就响了。马的业主狠狠地骂了一句：佢做乜闹只马呢？吓，我醒起啦，呢个剧本牛哥讲过下。佢講嘅請保姆咧，就係做家務嗰啲保姆，即係唔係妓院入邊嘅閨婆啊！我諗你僆仔打錯字。啊，錯成咁啊！好啊，員工，嗱，呢度。誒，員工，最近身體不舒服，業主想請保姆，嗱，呢個保姆嚟噶嘛？今天剛睡醒，電話就響了，媽的！業主狠狠地鬧一句。平均一句话错2个字，你说这个美术学院的高材生到底想干什么？我拿银行卡了。丁姐，我哋啱睇完你打嘅剧本，真系好快。小意思，没难度。我聊天时打字的速度比这还快。哦，咁同佢倾偈嗰个人咧，真系惨啊！阿小丁啊，即系咁嘅，我哋唐小姐比较挑。即係比較追求完美嘅人啊！你劇本咧有好多錯別字喎。有嗎？有。梗有啦，一句話錯2个字添啊！咁又唔至於咁嚴重嘅，其實就開始嘅時候咧，即係譬如話啊請保姆咧，你又打咗去嗰啲保姆，我哋呢啲題材我哋唔敢接嘅。係啦係啦。仲有啊！你們都看了嗎？睇咗。看了就幫我改一改嘛，又沒什麼大問題。我去充卡啦。哇！幫他改。
那不等于帮他当校对啊？系仲辛苦过校对啊！按照呢个比例，三千字就错五百只啊！唐小姐，你不如自己打翻啦。系咯。唉，呢个真系太子嘅啰柚，都几难拆。点解我部机又死机啊？咩啫？咩死机啫？开唔到机嘅。吓，咁而家点啫？所以话你哋平时用咗我部机咧，你记得要杀毒啊嘛。如果你睇依家搞成咁啊，点做嘢？唔好讲咁多啦，咁而家点算啫吓？阿牛哥落咗死命令，要你今日完工噶噃。喂，咁你搞唔搞得掂啫？你当我咩啊？我系使用者，唔系维修者啊！嗱，打电话嗌啲高手过嚟整啦，快啲！冲刺机器不行吗？重启咗三次啊，佢都唔起动，咁你有咩办法啫？那我试一试，得唔得啊？我从小就玩电脑啦。嗱，冇得把口，实际啲，嚟，嚟嘛。嗱，呢度咧就软件包，你有咩需要你喺度揾。喂，唔好意思，我出去游局吓。哦。改极都系咁咯，所以话你嘅人真系。啊死靓仔啊！你喺度睇书，肯定搞唔掂啦，系嘛？冚晒机。玩咯。搞掂啦。开样。你试试。睇下先啊！哎呀，真系着到机喎吓！得啊！我上面啲文件去咗边啊？吓删咯，删咗！你搞咩嚟啊？格式化硬盘重装系统，而且是最新的 Vista， 有问题吗？唔係有問題，係有好大嘅問題啊！你知唔知電腦入邊有幾多我哋啲資料啊、文件啊咁啊嚇？嗰啲廣告創意啊、啊電子合同啊、啊圖片影像冚唪唥喺曬入邊㗎！最關鍵嘅一樣嘢啊，我遊戲啲記錄你同我刪咗，幾時先翻到咁嘅記錄啊？喂！你話你整十幾廿年機㗎，你點整㗎？就係咯，整機器是我爸負責，我只負責玩嘛。哎，你們說說。这个丁仔最近表现得怎么样？阿奇比较清楚，你讲。否定佢咪即系否定阿植总咯？否定咗植总咪即系得罪咗牛总？你连你哥都干什么？有什么话就说。还算正常啦。这还叫正常啊？我看他就不。咋了这是？这个丁仔呢他都很正常，只不过有少少的错误咁啫。什么小小的错误啊？咩打字嗰阵打错几只字啊？收电脑嗰阵啊，整唔见几份文件啊？咁行，这算什么错误啊？年轻人嘛，犯点错误是难免的。正常。我跟你们说啊，人家刚来，你们都是老人了，是不是？要多帮助他。不能欺负他，听见没有？边有够胆虾佢啊？边有天我做胆啊？我都唔敢。你看看菜怎么样？我切啲菜吓。哎，丁子，你帮我拿去复印一下吧。哎，好。不，算了，还是我自己去吧。我可以的。没事，我自己去。祖哥，有没有要我帮的？有。俾个间距啲嘢冇嘢，你将我啲咖啡杯拎过去嗰边。好。还有要帮的吗？你将我咖啡杯拎翻嚟啊！然后，咁多位兄弟姐妹啊！即係我哋丁大少爺咧，就非常之得閒，有咩嚇諗下俾佢幫下手啊嚇嚇。哦，係啦，你就睇下啲花花草草使唔使淋水啦嚇。一係就去睇下啲飲水機使唔使消毒啦嚇。係，這是清潔工作的。哦，係喎，呢啲嘢啊清潔阿嬸做噶嘛，有乜理由委屈我哋啲高材生？梗係啦，梗係啦，係嘛？咁你哋睇下有啲咩可以俾佢做啦，係咪？所以大家要諗下。有，阿丁子啊，我呢度咧有兩份要作廢嘅報表，你幫我攞去掃咗佢啦嚇。喂，華啦，喂，你幫我睇下呢條數，你上個月點做？係啊，二月份成個月成個資產睇咗做。
你哋见唔见我三月份嘅资产报表啊？你傻啊！你问我问边个啫？头先先问紧你对啊！喂，停手停手停手！喂，我的手没事。唔系啊，你见唔见我台面嗰两份三月份嘅资产报表啊？哦，全在他的肚子里。你唔系讲我成个礼拜嘅心血啊！唉，佢啲咁嘅人啊，正一系平时唔做嘢就做嘢打啦。嗯啊，总言之，四个字，神憎鬼厌。你这话最好搬到牛哥面前去说啊，我看他不扒了你的皮。你试谂下，直总间公司咁大，点解要将佢外甥系都呃到我哋间公司？我真系谂唔明啊！折磨我哋好过折磨佢哋啊嘛。咪就係咯，鬼叫啊！人哋係直總嘅外甥咩？有咩辦法？啊？吃差不多啦。食完啦。啊！丁仔是习总的外甥？哎，不对呀。那天习总还让我给他的外甥找工作呢，这怎么会？哎呦，如果这是真的，还真坏了事儿了。那天我把这小子还骂了一顿。哎呦，你说这不是大水冲了龙王庙了吗？不行，我得亡羊补过。来来来，你看看啊，丁子，我看看我给你买什么啊？哎，这是薯条啊。这是汉堡，这是香辣鸡翅啊！牛总，我已经吃过了，吃过了，吃的什么呀？盒饭，那哪有什么营养啊？看什么看啊？中午没吃饱啊？嗯嗯，把这都吃了。好，谢牛总。唔怪得只系伊话，佢听讲牛总讲，直总外甥就佢外甥啦。牛总，哎，那个丁子啊。哎，回家？对啊，我送你。哎呀，不用了，牛哥，我自己走就可以了。你对我太好了。哎呀，你跟我客气啥呀？我这个人呢，最喜欢照顾新人了。他们都知道啊，跟我到车库取车去。来，我约了人看电影。那我就送你到电影院吧。哎，行了行了，男子汉大丈夫，别跟我叨叨，走。哎呀，亲自开车送佢睇电影啊！喂，之但系咧，牛哥句话已经讲到出口噶咯，又收翻入去嘅吓。唔系啊，牛哥唔讲得，系个丁少唔讲得，即系费事我哋大家攀权富贵啊。嗱，总唔知而家牛哥咁识做咧，我哋大家亦都唔好咁傻啊。为咗呢个丁少嘅自尊咧，我哋大家最好就收声 ，understand？ 嗯，系咯咁啦。唔系，各位，今天有什么任务？其實我哋平時做嗰啲嘢都係雞毛蒜皮嘅，我哋自己搞掂噶啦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那沒事，我戰鬥了。哦，走走走走。哎，對啦，姐，幫我沖一杯咖啡。喂，去啦，服侍佢啫，服侍你自己荷包嘅咋。誒，賞識你啊，俾機會你啊，嚟嚟嚟，快啲啦，快啲啦。阿老阿伯，我而家入緊你公司啦。哈哈哈！謝總，唔錯啦。多啲嚟啦！咁啊，梗系啦，佢外甥喺度，佢梗系觉得亲切噶啦，系咪？睇下人哋仲扮唔识添，系啊，做戏啫嘛。啊，直总啊，上次咧你同阿牛哥讲嗰啲嘢咧就好外甥啊嘛，好嘢，好外甥而家搵到嘢做啦。我哋都知道咧，你外甥好有个性嘅。系啊。你外甥咧，即係做嘢咧就非常之勤力，就好似你咁樣。啊，佢嘅仲有一樣嘢幾好㗎，識得咧就自我放鬆啊，係嘛？呢叫做同人結合啊嘛。你哋都知，我都知。我哋咁多隻眼望住，點會唔知啊？查查咧，佢真係好上進嘅一個後生仔。即係如果我同佢比，我都覺得慚愧啊。惭愧。哎，是啊，他有活力又有魅力了，又肯学东西又会玩，哎呀，真是羡慕死我们了。
你哋講嘅好似嗰啲，一啲都唔過分。係外甥多怕醜啊嘛，佢可能喺你面前咧就表現得比較拘謹，但喺我哋面前咧又唔同啦嘛，成日生龍虎啊！喂，阿老阿華，啊，而家馬上落嚟，哦，得，阿左，你同阿牛個分軍的話落去，啊，冇問題，我同佢打歌符啊，好，你上車先，下次嚟過，下次走，下次嚟過。丁仔，一齊落去啊！你又不是扛不動。喂，你做乜咁唔識做㗎？姐姐，佢嚟咗，你又唔打招呼時，又唔送佢，咁即係算點啫？誰嚟啦？啊！你仲扮演？啱先坐喺依度嗰個咧？係啦。他是誰？你們挺拍得馬屁的嘛？喂，你做乜咁講嘢㗎？你咁冇家教㗎你嚇？使唔使我哋話公仔白出腸啊？佢哋舅父嘛。係啊。我舅啊。我就在非洲大草原上画狮子呢，啊！我昨天在视频上还看着他呢，啊！那胡子，这中文你看不懂。